众星平身，谢万岁万岁万岁万万岁。臣启万岁，今有大将军郭子仪父子等弥平了五番回纥之乱，自河中班师回朝，身不离甲，马不离鞍，现正在午门外候旨。哦，郭皇兄已经班师回长安了，快宣他们父子上殿啊。遵旨。圣上有旨，宣郭子仪父子上殿。圣上有旨，宣郭子仪父子上殿。圣上有旨，宣郭子仪父子上殿。皇兄平身，众卿平身，谢万岁。郭皇兄，臣在。这一次弥平了吐蕃回纥之乱，是朝之福，也是郭皇兄之功。论功行赏，孤家封郭皇兄为汾阳王。谢我主隆恩，臣粉身碎骨，不足以报万一。郭皇兄，请起来。这些雄赳赳、气昂昂的英雄们，都是你郭家将的儿郎吗？微臣有八子七婿，都是随着微臣效命疆场。郭皇兄有八子七婿，真是好福气。好。姑就叫你们一起加官进爵。谢我主隆恩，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各位小爱卿平身平身。谢万岁。郭皇兄，这次弥平了吐蕃回纥之乱，你这些儿郎们以谁的功劳为首啊？臣启万岁，执干戈以卫社稷，臣父子是无一人敢莫人后，至于料敌如神，制敌机先，则首推六子郭安。哪一个是郭安？出来让姑看看。臣郭爱见驾，吾皇万岁。好，你就是郭家六郎，你倒说说看，你是怎么样克敌制胜的？上托圣上德威鸿福，下赖将士万众一心，小臣只不过是跟着父亲鞍前马后摇旗呐喊而已，怎敢言功？你年纪不大，说话倒有分寸。郭皇兄，臣在。你的八个儿子都已经婚配了吗？只有这个六儿，由于心高气昂，至今尚未婚配。嗯，
好，那姑就跟郭皇兄攀个儿女亲家。姑的生平公主年已及笄，和郭爱倒也才貌相当。姑就招你为驸马。臣父子二人叩谢皇上赐婚之恩。郭皇兄，驸马免礼平身，谢万岁。恭喜万岁，贺喜万岁。郭皇兄班师还朝，鞍马劳顿，早一些回府与皇嫂同聚去吧。万岁万岁万万岁。人家王府闹嚷嚷，张家街开喜洋洋，公带国家轮风上，五岁生宝气满堂，老人那笑那乐不他醉呀，我带你去。我啊，我精通十八般武艺，谁不知道我郭天宝的厉害。嘿，爷爷。你好厉害，你是哪一房的孩子？王爷，你真是老糊涂了，怎么连自己的孙子都不认得了？这么多都差不多大，我怎么会认得清楚呢？哎呀，天宝快下来，小心别把爷爷的衣服弄脏了。喜儿，这是你的孩子？可不是三郎的嘛。你爹孙子孙女一大堆，连他自己都认不清楚了。谁都没有天宝这个孩子顽皮，他呀就跟六弟小时候一样。哎，爱儿呢？你们都成双成对的团圆了，六郎一个人跑到哪儿去了？六弟要招驸马了，大家都向他贺喜，大概多喝了点，在书房歇着呢。那你们可要好好的招呼他，千万不能让他受凉啊。哎，对呀。怎么着了？驸马之后就端起架子来了呢？让我们去看看他。走啊，走。六弟在那儿呢。哎，快快快，来来来！哎呦，当了驸马了，真不简单啊！真是啊。哟，我说六弟呀，听说你就要当驸马爷了啊？现在就端起来不见人了啊？三嫂，不要开玩笑了。连公主的脸是圆的是方的我都还不知道呢。哎，那还错得了啊，帝王家的女儿金枝玉叶，一定啊是美得像凤凰一样的。哎，那也很难说呀，也许像个丑乌鸦也说不定啊。像个丑乌鸦怎么办呢？其实啊，人长得怎么样那倒是其次，最重要的是性情，性情要是好的话，那其他也无所谓了。哎，万一他娇生惯养又刁蛮，那怎么办呢？要真是那样的话，那咱们六弟可有罪受了。对呀，瞧你们说的，人家公主身在深宫，养在内院，受的是皇家礼仪，一定是知书达理的大家风范。六弟啊，你别听他们在这儿瞎胡闹了。多谢大嫂，但愿如此。多谢大嫂，但愿如此。来者可是郭爱？正是。
说话者是何人？我乃是天上王母娘娘，特地招公主来与你一见。哦，好极了，那公主在哪儿啊？你回头看看吧。哦哦，郭爱参见公主。驸马免礼。不好了，公子。不好了，公子，怎么了？我梦到公主了。她长得怎么样？哎呀，不用讲了，她长得实在是太丑了。哎呀，那怎么办呢？啊，哎，你打听的怎么样啊？对了，我再去打听打听。怎么不见皇儿呢？姑为他选的驸马，他还称心吗？我已命他到西明寺去烧香谢佛了。哦，好消息，好消息啊！我已经打听到升平公主的消息了。哦，你可以看到公主了。啊？到哪儿去看呢？公主要带皇后到西明寺去烧香，这不是天大的好消息吗？啊。你怎么一点都不起劲儿呢？公主降香戒备森严，怎么能叫人随便看见的呢？冒犯了凤驾会被处死的。哎，那我不是白打听了吗？哎，你不是跟方丈认识吗？对。我有了。上山了，哎，师傅呢？师傅正与一位公子下棋呢。哎呀，我的佛爷，什么时候了还在下棋啊？哎，师傅，师傅，公主到了。到了什么地方？哎，现在正在上山。你赶快再去打听。哎，你去啊。哦，是。公子啊，这局棋我们算是和棋了，我们不下了，好吧？修行要修成正果，下棋要下到终局。这样吧，我们下快一点，下完这局我们就告辞，你也好去接待公主啊。请请。你笑什么？我笑公子啊，他淡漠不得无礼。是。大师请。启禀师傅，公主的凤驾离山门只有一箭之遥了。啊，你赶快让他们准备迎驾，我马上出去。是师傅。公子，这局棋算你输了，我不下了啊。唉，眼看着我胜算在握，怎么能算我输了呢？那就算和局。公子啊，你总该满意了吧？哼，既然大师要赖皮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好，那就算大师你输了吧。哎，此话怎讲？贫僧生平跟人下棋，
沿河战是头一回的，你怎么说是我输了呢？那我们就下下去吧。岂有此理。好，下就下吧。公子啊，这一局老三要是赢了你，可不能再下了。哦，那当然，那当然，请。哎呀，公子啊，这是公主凤驾的古乐之声啊。哦，倒是蛮好听的哦。师傅，启禀师傅，师傅，公主已经到了山门口了，你还在这下棋啊？公子，好好好，这盘棋算我输了。啊，好吧，那我们只好告辞了。哎，公子，你现在想走也走不成了。哦，那怎么办呢？只好委屈公子，暂且在此地回避一下。哎，你可千万不能出去啊！啊，我知道了，大师，你请放心吧，我一定不会出去的。好，好，好，那我就失陪了，告辞。请。你就在这儿打坐念经，不能让别人进来啊！哦，是。你可不许让他们出去啊！是。哎，坐！哎，你们坐。长老，我们开始上香吧。是，公主。上香。是。
有假和尚，是不是让老僧先查明一下再说？好，慢着，请方丈先查问一下他到底是谁。是。你是什么人？敢到本寺来冒充僧人？我。你知不知道你该当何罪？小的假扮和尚，实在是有苦衷的，小的不敢说。你再不说，就把你推出去斩首。对，你快说呀！是，我说，我说，低头说话。是，小的是要来看看公主长得什么模样。大胆！难道你不知道偷看公主是要斩首的吗？小的知道，只是为了要替公主洗刷冤枉。就是死，也死而无怨呢。哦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本宫有什么冤，要你来洗刷的？唉，长安城里有人说公主你……说本宫什么？说公主长得……不许抬头！长得怎么样？快说！说公主相貌丑陋，性情凶恶。因此小的才斗胆冒充僧人偷看公主，回去也好替公主洗刷洗刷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。那么你看到本宫了吗？小的不敢放肆。好，恕你无罪，本宫就准你抬头看看吧。遵命。怎么样，你看本宫是相貌丑陋性情凶恶的人吗？错错错，是我错，都是别人在胡说。明明是国色天香女，偏说是丑陋又凶恶。
冒犯凤驾本是罪无可赦，姑念他对公主一片敬仰渴慕之情，而且公主马上就要办喜事了，斩了此人恐怕对花烛不利呀、啊。哎，太不利了！住口！哼，公主假扮僧人偷窥凤驾，而且又在这胡言乱语的，我看呐、啊，还是把他推出去斩了吧。来人呐！在。只不过免你一死，活罪还是不能逃啊！你既然想做和尚，就罚你在西明寺剃度为僧，做一辈子的香火和尚。公主，你罚我做什么都可以，就是和尚罚不得呀。为什么罚不得？我说罚不得就罚不得，我说罚得就罚得。公主，依老僧我大事不必多言，立刻给他剃度，不得有误。是，起驾。是，起驾回宫。是。公主，公主。好了，你。公主，大师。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公主。八木，八木，公子。公子，你看到了公主吗？哎呀，别说了，看出祸来了。什么祸啊？公主好不好看？好看不好惹。哎，别说了，你赶快去把我的衣服给拿来。是。小师傅，没事了。我们家公子已经穿过你那件僧衣，过了和尚的瘾了。你现在快把衣服换下来吧。阿弥陀佛，阿佛。师父，哎，你看看你这个样子，公子，你这件僧衣我看也不用换了。啊，真的不用换了？自古道蟒袍玉带换袈裟，出家容易还俗难，请公子到前殿去吧。大师，要我到前殿去做什么？奉公主之命，马上为你落发剃度。来人呐，大人！啊！啊！大师，大师！带走！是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长老，你千万不可以这样做，我求求你。三千烦恼丝，丝丝系红尘。一刀通三宝，佛度有缘人。小聪，公子，老僧这就得罪了。长老，求求你，千万不可以。公子，这是公主的命令，老僧不得不遵呢。来吧，没有关系，这是剃头，又不是杀头，真是的。长老，我老实告诉你，如果你一定要剃我的头，就有人要杀你的头哦。要剃你头的不是我，是公主啊。要杀你的头的也不是我，也是公主啊。你不要吓唬贫僧呐，我又没有得罪公主，她怎么会？你把她丈夫的头发全部剃光了，还没得罪她，哼，
你调我这个新驸马爷做和尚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啊，你是说你就是新的驸马爷啊？嗨，你怎么不早说呢？这是新的驸马爷。公主，公主，我好了呀！公主，什么事这么慌慌张张的？启禀公主，你知道在西明寺的那个和尚是谁吗？是谁呀？就是您的驸马爷郭公子。你说什么？是真的呀？他的头发是不是成了和尚了？奴婢也不知道，现在万岁已经宣驸马进宫了，要您快去。见驾，吾皇万岁。亲家平身，你过来让姑看看，你到底是驸马呢，还是和尚？谢万岁。儿臣是和尚驸马。岂有此理！把帽子摘下来，让姑看看你的头发。是。现在还有了，可是公主说要剃掉。哎，胡闹！剃光了头还算什么驸马呢？大师，真的是公主要他剃的吗？启禀万岁。是的。哦，哎，公主呢？在。儿臣叩见父王。其实啊，儿臣早就到了，只是在后面不便出来。父王为你选驸马，你居然要他做和尚，太不像话了。那儿臣又怎么会知道驸马他会假扮和尚来戏弄我呢？嗯，哎，你为什么扮成这个样子呢？哦，微臣听说公主美如天仙，我一时心急，想先睹为快，所以。好了，姑念你年少不加追究，以后你可要循规蹈矩，遵奉宫廷的法度，你知道吗？微臣遵旨，谢万岁。还要谢公主免我做和尚之恩呢。母后啊，她那么狡猾，我不嫁了。哎，儿啊，自古道君无戏言，你怎么可以反悔呢？如果要儿臣许配给他，我要与他约法三章。哦，招驸马还要约法三章啊？你倒说说看，是哪三章啊？是他长安
只管放心，三件大事本宫应允就是了。那就不要本宫做和尚了。郭爱在，既然三件大事你都答应了，你赶快回去禀报你父亲，就说姑要择日与你们完婚。是，谢万岁。公主，驸马，对着红烛表中
过几天是我爹娘的七十双寿，爹娘看到了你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时候还早呢，你急个什么劲儿啊？是啊。你看，今天他们都到齐了。嗯，儿孙满街前。嗯，哦，王爷，你请上座，代老身给王爷拜寿。夫人，今天岂不也是夫人的生辰吗？你我七十双寿，也应该接受老夫一拜。不敢，不敢。王爷请。好好好。王爷啊，你常年在外作战，今天你我七十双寿，难得你留在家中欢聚玉堂，这可真算是合家欢呢。真是合家欢，真是合家欢呢。爹娘，等六弟把公主接来才算是合家欢呢。对对，等公主一到才算是真正的合家欢呢。合家欢呢。六弟，你在宫中一切还习惯吗？谢谢三哥的关心，久了还不是一样吗？我们兄弟好久都没有这样聊过。哎哎哎，到了。哦，参见驸马。快去禀报公主，说本宫求见。是。怎么，你们夫妻相见还要先通禀的？嗯，这是宫廷的规矩。金枝玉叶到底是与众不同，难道你见六弟妹还要来个三拜九叩的君臣大礼不成吗？啊，这也是皇家的礼节，当然。哎，轻点。公主，启禀公主，驸马爷跟他三哥双双进宫催您起驾。哦，他们人现在哪儿啊？在寝宫外候命。怎么不请他们进来啊？红灯还没挂起来呢。啊，对了，快去挂红灯，就说本宫马上就准备好了。是。哎，只能准驸马一个人进来哦。是。这是干什么？啊，启禀驸马爷，公主请您一个人入宫。我先进去，一会儿就出来。好，那我等你。哦，那就有劳三哥久候了。六弟请。哦，龙子凤女真是威风。唉，可真是难为了六弟了。嗯，公主先放那儿。啊，公主这个好不好？不要不要，公主来我看看。啊，嗯，拿走拿走。啊，公主不要不要，你还没梳妆好啊。啊啊，我哎，好了好了。哎，我的金钗呢？金钗。不是我催你呀，实在是我家的兄弟姐妹他们全都到齐了，而且我三哥还陪我来接你呢。哎，那怎么办呢？你看我这个样子怎么能见人呢？哎，我看这样子好了，你先跟三哥回去，等我安心梳妆好马上就来。啊，这也好，那你可要快点哦。好。
你先走嘛。好，我先走。好了，公主。飘香了，快点帮我整装了。是，公主。那，快点。孩儿拜见爹娘。好，起来。是，我儿下朝来了。儿下朝来了。圣上可有旨意？哦，圣上有旨，命儿等免朝三日，侍奉爹娘。圣恩浩荡。哎呀，六弟呀，公主她今天到底来还是不来呀？今天是爹娘的七十双寿，她哪有不来之理呢？等公主一到，我们就给爹娘上寿。是啊，公主一来，这才是合家欢呢。好，起来。您请坐。不敢当。起来。过来。好，起来。里边请吧。是人是马，公主不会来了，这你还在等呢？坐着。六弟呀，我看呐，公主今天大概不会来了吧？三嫂，来，她一定会来的。该不会是端着公主架子说了不算啊？那怎么会呢？人家公主出宫啊，要有仪仗开队。锣鼓喧天，哪有像我们那么随便呢？是啊。公主来了，公主来了，我们快点，启禀王爷，东宫世子殿下登门拜寿。快接驾。老臣接驾来迟，望殿下恕罪。汾阳王快请起。今天小王我专程来给您这位老寿星拜寿的。老臣不敢。汾阳王，你看我父王送给你的是什么寿礼？谢主隆恩。请。启禀公主，凤驾齐备了。启禀公主，凤驾齐备了。起驾吧。是。慢着。是。
自古只有臣拜君，哪有公主去拜臣？管他当真不当真，管他开心不开心，就凭我身凭公主。飘香啊，公主撤去凤驾啊。哎，公主你不去拜寿了？你不必多言，赶快替我准备，我要到花园去玩。哦，哎，去啊。哦，是啊。飘香啊，哎，公主，驸马今天招待宾客一定很累了，你去把红灯挂起来，好让驸马早些进宫。是